白话佛法，是卢台长用生活的语言来讲解高深的佛法，既从人生的哲理上来解释，又用日常生活中浅显的例子，在白话佛法中领会深奥的高层次的佛学理论，开启我们芸芸众生的佛性，修改我们的命运。请收看卢台长的白话佛法。有清净果的人就能够战胜自己的烦恼，所以我们人的生活的过程，实际上一生你好不好全是你自己造，生命的好坏也完全是你人自己造就的啊！不要去怪别人，不要怪父母亲啊，把我养了这么好的不好的啊习惯啦、毛病啦，也不要去怪朋友啦。你这样死的时候，你是左也恨来，右也恨，你最后就是恨死的了。这就是我们年轻人经常讲的，我恨死他了。当你别人，你把别人恨得死了，你的心就死了。所以很多人对这个人心死就是恨而造成的，他没有看到这个世界上本来就是无常的，可以变。所以不要去怪别人，因为我们的心念不好，所以我们的心才会贪恋，因为我们的心中有虚幻，所以我们才看到的事物才会有假象。因为你的贪念，别人才会来骗你，你不贪的人，别人怎么能骗到你？虚幻的假我让你整天的在面子当中放不下。想一想你生出来你是谁呀？年轻的时候我们在学校里也是很要面子的，现在面子在哪里呀？不要造成自己的命运每一天都在发酵的腐烂，因为每一天想不通会让你福报锐减的，福报就慢慢没了。很多人说为什么我小时候算命说福气很高，为什么现在没有这个福气了？因为你每一天在烦恼在痛苦当中，它不停地在消耗你的福报。因为我们的心从不好到更不好，到越来越不好，到一直不好，这就是一个相互依存的恶念开始。如果你的心从不好到好，把恶念慢慢的转换为善念，由恶转善，由邪转正，由迷转觉，由染转净，这是非常非常好的一个向上的一个我们说精进的一个概念。你脑子里充满着每一天向上的精进觉悟啊，干净啊，正啊，正能量啊，那你就会越来越好。就像有一个人在走路一样，别人告诉他这条大路可以通向你要到的目的地，你非要走小路，你走的小路越走越找不到路，越走越害怕，最后你会找不到路，最后你可能会跌到悬崖里，因为你不认识这个路。如果有人跟你说这条大路你只要一直走，你一定会走出去的，你就慢慢的走，哪怕再远感觉到它再难这么长，那也是一种假象，因为在你心中创造了一条真正的智慧之路，你先要借自己的这条智慧之路来改变自己，我就坚持的这么走下去。所以一门精进让自己获得智慧永远。所以师父经常跟大家讲，哪里错误了我先改，
这个地方我错了，我就改。到了另一个位置上，啊，这个问题上，你又错了，你也改。你对了，你可以继续。你修邪转正了，你有恶念转善念了，那你慢慢的正念现前，那就在你的意识当中，六识田中、八识啊和七识田中，都会种上善良的种子。每一天在善良的种子当中走着，享受着啊这个丰收的喜悦，那就是我们佛法界经常讲的叫返璞归真。所以人很需要返璞归真。我们人啊愚痴颠倒，那是我们人的本性，但是我们有佛性啊，去改变我们的愚痴颠倒。所以由于因缘和福报的差异，有的人众生呢今生今世就能得到救度，有的众生呢来世他才能得到救度，有的众生呢要在很多生生世世的轮回当中才能得到救度。这就是你的福报和你的因缘的差异。福报有前世也有今世，因缘也有前世也有今世，看你怎么用。因为现在很多人不了解佛法，甚至还诽谤佛法。那么我们学佛人有的时候自己明理了，我们要去不厌其烦地去帮助他们，尽量不要舍弃他们。有的时候我们面对他们有一些交流的机缘啊，但是这些机缘实际上也就是擦肩而过，他不珍惜他就失去了，而你没有去做，你失去了一个发愿发心救度别人的一个机会啊。所以经常要心里想，愿他们将来也能遇到佛法。你这样的发心在心中，会让你增加福德和福报的。经常要这么想，处处要发善心，处处要结善缘，这样你就将来的恶缘就少了，善缘就多了，利益众生的范围就大了，就广。所以善待众生，众生一定也会善待你啊！你觉得他不好，你整天的去伤害他，众生也不一定知道，这完全都是心的感应。所以有的时候一句话一个表情，你可以让别人感受到你的恶和你的善。所以你有好的感就会有好的应，你有不好的感就会有不好的应。所以感应感应是有感而应，自己一定要好好发心学佛做人，不要受到别人影响。修大乘佛法的人更应该懂得怜悯慈悲众生，这也是一个感于啊学佛人需要做到的。所以一个人我今天要学佛了，我就必须正信正念啊，这是很重要的。所以当我们的心有的时候啊止于一念的时候啊，在一念的时候就是很干净的一个念头了啊，我就学佛，我什么都不管，你的心性简单了，单纯了，然后你的人生就变得啊不会变得这么复杂了。然而当你的心性啊天天杂念横飞，你的生活你的命运就该开始变得复杂。所以用正念善念去想别人，经常去想别人，你心中没有计较啊，你已经拥有了慈悲了。
把别人都往好的地方想，你不会执着。你把别人都往坏的地方想，你会执着着恶。那么修到一定的时候，你把别人往好的地方想，形成一种自然，那你就是不执着善，所以这叫不思善，不思恶啊。因为我看别人，看到不管是谁，我都把人家作为一个好人，一个善良的人，你就是不执着与善啊。所以无善的人也无恶呀啊。你就是今天没有善啊，但是你也不能作恶。很多人一辈子他失去了很多的善良，但是他保护好自己，他也不去伤害别人，叫不思善不思恶，也是一种。但是很多人因为他没有了善良，他缺少了慈悲，然而只要心中有恶念出来，他控制不住，他不知道这是恶，他很快去做了。因为他会接纳所有不对的道理，他会认定这些邪恶的道理是正的，因为他心中没有善良，没有正念呀，所以他就永远接受不了别人不同的道理。从心理学上来讲，从佛学的哲理上来讲，就叫意识的障碍啊，意识有障碍。所以你看有些人把别人总是往坏的地方想，他的意识产生了障碍。还有的人总是把别人往好的地方想，他的意识就没有障碍。所以我们的心性有的时候很细微，因为我们能够看到别人的缺点，去把别人想得很复杂，而不关自己。就像有的人，你叫他说别人的缺点，说别人的毛病，他可以说成一大堆。你让他说自己的毛病，他说我很好，我没有毛病。你们说这种人有没有毛病？因为他连自己都不能发现自己的毛病，那么他的因果一来，因缘一来，他的起心动念就学会了习惯性的保护自己为上，这就是为什么总是找理由来否定别人。碰到什么事情，先习惯性的保护自己，那就是因为他没有看到自己的对错，而只是纠结在一种习惯性的保护自己上面。然后因果一来，因缘一来，他首先为自己来考虑，我对这件事情上有没有得利，会不会失误损失。因为他没有看到自己的邪念呢、贪婪呢、魔性啊、自私。如果一个人经常能看到自己身上有毛病，这个人就是在觉。师父曾经跟你们讲过有一个小和尚经常做错事情，他说我不知道哪些是对哪些是错。结果他的师父就跟他说，你如果生出一个念头是一个不好的念头你就放一颗黑豆放在那个碗里面，如果你滋生出一个好的念头，你就放一颗黄豆放在那个碗里。一个星期下来，你可以看一看你的黑豆多还是黄豆多。第一个星期黑豆一碗，黄豆只有一点点。他才知道一个人的意识和他的意念当中有多少肮脏的东西，慢慢的他才变成黄豆多黑豆少。我们人就是在转换理念当中在修行，就是在认识自己当中在修行，就是观察自己自己的业障，自己的不好的那些觉，你有没有觉悟？
所以观自在菩萨就是能够经常照见五蕴皆空，这个照就是要看到自己身上的所有的毛病，所以懂得反观自己，懂得觉照，懂得忏悔的人，懂得反省的人，他才是一个真正的觉者。我们要经常要向别人学习，向别人实实在在的学习他们内心所拥有的那些智慧，因为每一个人都是在谦虚的在生活当中正在走着他们过去没有走过的路，很多的挫折会让我们懂得前进是更可贵，我们不能放下自己所拥有的一切，就是慢慢的在伤害自己的智慧。所以师父跟你们讲，不管做什么事情，我们总是应该学会理解别人。有的时候一个人负面的情绪比正面的情绪更能吸引我们的注意因为负面的情绪很容易在人群当中在众生当中传染，就像瘟疫一样。所以一个人如果说了一些不开心的事情，很多人都会跟着他一起不开心。犹如一个人在吵架的时候，一方很激动的时候，你就会调动你跟他争吵的对方的情绪，因为你激动了，对方也会激动，使得争吵变得越来越激动，越来越不可收拾。所以学佛的人应该懂得，我们不能夸大负面的情绪。有的人就喜欢向别人摆脸色，动不动就不开心，给人家一个恶脸看，刻意的表现我对你已经不满意了。他希望别人能够意识到，你看我的情绪我已经给你看了，我对你不满意，希望对方能够做出妥协。其实这种策略在我们人的生活当中它是不能够奏效的，因为自己的闷闷不乐不快乐它会传染给周围的人，因为你的刻意的表现对别人的不满会无意识的别人接受到你的情绪的感染，你不开心了他也不开心，你对他有意见了他也会刻意的给你脸看，使你也变得不开心，他自己也变得不开心，继而针锋相对，就很难做出理智的让步。所以有很多人说佛法那是老年人的事情，师父告诉你们，2500年前佛陀就把这种人类应该解决心理问题的智慧已经传授到我们人间了，而我们没有好好的去学，我们不懂得情绪的感染，你给别人脸看，别人接受到是负能量，别人一定也会给你脸看，你给别人笑脸，别人接受的是正能量，别人一定也会对你微笑。所以应该懂得佛法，那就是一个智慧之法，懂得佛法你才能慢慢的改变自己的生活，改变自己的人生。只有学会放下，懂得真谛，那就是世界的真谛，就是苦空无常，这个世界就是苦一辈子，最后死的时候空空如也，在整个的人生当中就是一个无常的过程，没有一件事情可以永久的永恒的。所以既然无常，我们就要学会放下，既然
永远得不到，我们就要寻找永远得得到的，那就是我们精神上的充裕，那就是我们精神上的理解，那就是我们精神上拥有菩萨的真谛，能够明白这些，我们才能勇往直前，能够克服人间种种的烦恼，去达到菩萨的无上正等正觉。好，今天呢给大家呢讲白话佛法就到这里，好，我们下一次再见。